为报答恩情，低调资助倪敏然一家人，康康连开12张支票给家用过年，还送上50000大红包。出道满20周年的艺人康康，为了庆祝兼举行自己的演唱会，带助老婆与儿子一同出席了记者会，一家三口幸福的画面，让人看了很羡慕。同时有许多艺人朋友到场祝贺，让人见识到康康在演艺圈的好人缘。其实在演艺圈打滚多年的康康，人脉资源非常广，许多大哥级人物的重要场合，甚至是最后一段路，他从未缺席过。感人的是，当年他的恩师倪敏然突然的离世，让他的遗孀李丽华顿时失去了依靠。为了感念恩师当年对他的照顾，于是这些年来，他每个月都开一张30000元的支票给李丽华，他怕李丽华不肯收，还请到于天夫妇帮他送达。而且他还会在逢年过节的时候包上50000元大红包送给他们，如此贴心的照顾让人听了好感动。不过他自己则是很低调，觉得这个没什么，他只是想感谢当年师父的照顾，豁达地说，那时我节目很多吗，能帮忙就帮忙。康康与年纪小他18岁的老婆，俩人结婚之后，一家三口过得十分幸福，康康也非常疼爱儿子。为了报答恩师，倪敏然离世之后，康康自愿资助恩师一家人的生活支出，非常感人。康康在事业成功之后，还能够懂得要把自己现在拥有的回报给以前对他好的人，这样的情操值得让人敬佩与感动。图片来源网络。